这天妈妈发现大熊丢在门口的书包，很是生气，但是走进房间却没有看到大熊的身影。蓝胖子猜测大熊肯定又去学校后山的森林里了。妈妈拜托蓝胖子去叫大熊回家，在森林里果然就看见大熊躺在草地上睡觉。对于大熊来说，这里是让他感到舒服的地方。每次被妈妈和老师责骂或者被胖虎欺负之后，他都会来到这里独自待上一会儿。蓝胖子询问这次是因为什么心情不好呢？原来是胖虎找借口说大熊技术太菜，总是不让他参加棒球训练，这让大熊很是难过。但是在森林里躺了一会儿之后，这些坏心情就全都消失了。他现在只觉得阳光透过树叶照在脸上非常的温暖，也正是因为喜欢森林，所以想要保护它。看到草丛边上有游客留下的垃圾和杂物，大熊还主动掏出垃圾袋全部收集起来。没想到大熊还是一个环保主义者呢。蓝胖子为大熊能有这样的觉悟而感到骄傲，作为奖励便拿出了一个心形状的道具，只要把道具捏碎，然后撒在森林里面，就可以和森林心意相通了。大熊照做之后，竟然真的有了反应，一阵风卷起树叶，堆成了一张床的模样。大熊躺在上面，只觉得无比柔软舒适，结果一不小心就睡到了